欢迎大家收看乔林日志。哦，真的真的，耶嘿嘿 ，shuttle bus coming。Thank you.
top of the queue. We go this way. 讲讲啊，其实我们是来吃饭的，所以我们上去之后就要右转去吃饭。这边有温度的检测计，它设在40度。这边是等待区，每一组客人要1米。座椅都1米。其实我们也可以，其实也可以逛一下。干嘛？去吃东西啦。饿了。这边是收银柜台，这边是买热狗冰淇淋的地方。可是我们现在去这边的餐厅吃饭，所以我必须先来到这个是3楼吗？3楼之后回转，这边回转，然后我们要去那边吃饭。先占位置还是先去排队？嗯，我们，你要吃什么？我帮你拿。那个鸡肉丸吗？老位置啊、哦，你对Mark念念不忘是不是？要啊，要不然你要用手拿。哦，这里拿，这里。不要急，不要急。温米特站在圆点点。噔噔噔，今天要吃什么好呢？他现在餐具用这样。OK， 我去拿。No chili 啊。
OK， 下来。大家来跟贴现呐，再来跟贴现。噔噔，这我点的龙虾。我们还有这个是荷叶饭，那我朋友点的这个是鲑鱼。噔噔，开动了。我要点一个汽水，因为像 virus 期间它冷饮的 machine 没有开，所以只能这样。一二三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乔日子。今天乔日子呢，带大家来就是疫情期间，然后带大家来新加坡的 IKEA。那我们今天来到这间分店是 Tampany 的 IKEA， 它今天 IKEA 超级大。然后我们今天学习坐就是 shuttle bus， 我们是从巴斯利的 MRT 外面 B 号出口正出来的公车站那边搭 shuttle bus， 然后到这边来大概十分钟左右，非常非常的快，上一下高速下来就马上就到了。然后我们今天来这里先用餐，然后我朋友点鲑鱼，然后我们有一起吃一个荷叶饭，荷叶饭超香超好吃，在台湾没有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龙虾意大利面，然后我今天吃龙虾意大利面。我们这样两个人这样一餐，所以是花33块，可是应该不会吃完，吃剩了会打包，就是下一餐继续吃。对，那以上就是这样，然后现在就吃给大家看，然后分享一下口感，还有品评一下。OK， Let's go。然后以前 IKEA 的餐具是他有付的，然后他现在因为 virus 期间，所以他不提供餐具，然后他是提供那种塑胶制的餐具。那所以鼓励大家，如果自己有带餐具的话，就是自己有餐具可以带来 IKEA 用餐。你知道你今天要来 IKEA 逛，要来 IKEA 用餐，你就可以自己带餐具来吃。OK， 我先吃一下这个龙虾的面。但好像看不到的。啊，它掉下来。谢谢。减速政策，它吸管这个是纸吸管。那如果你有带杯子来的话呢，可以就用杯子喝。它现在也不给冷饮的饮料杯，玻璃杯不给，可是它热饮咖啡还是有给那种白色的瓷器茶杯。吃这个，吃这个花椰菜。然后给大家看，它龙虾长这样子，它是这样一半只，然后它的脚是这样，要自己切。不知道怎么吃这个龙虾哎，然后这个是龙虾，它有蟹膏在里面，你要不要吃一点点？嗯哼，你想吃吗？喜欢。不是蟹膏啊，龙虾膏，可以讲蟹膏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龙虾膏。哦，好好吃哦，我有那种内脏的腥味，这种应该都是冷冻的。不过它因为这个是塑胶，很难使力耶。不过大家都
都最后用手。超难的。欸，它冷冻的关系，它肉质好硬哦。加油加油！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切超久的这个龙虾肉，好吃哎。OK， 那我们现在要开这个荷叶饭给大家看。它这个荷叶饭超好吃，可是台湾没有这个荷叶饭，只有新加坡有。那最近台湾有没有我们就不知道了，因为应该有两年没有回去台湾了吧？你有两年没有去？嗯，两年，有两年。可是你去年七月，去年五月才来不是吗？可是去。回去一下下不也不会去逛一批啊。哦 ，OK， 都是淀粉，都是淀粉。这个超好吃的，它里面有蛋黄，有我讨厌的香菇，然后还有它这个是猪肉，所以吃哈拉富的人不行。然后我朋友就挖到猪肉，这个是猪肉这块。香肠，香肠肉，那一定要沾番茄酱或者是曲奇手。这个应该是番茄酱。它料超多的哎。猪肉整整满满的，给我们，然后一定要沾番茄酱，我们放回去当晚餐了。好啊，这样吃太多，那我们吃两口就好，那再放回去。我们在这边 IKEA 结完账之后会出来，
这个地方，然后排队买乐食跟冰淇淋。对，然后这边现在一样很多人排队，可是现在 virus 关系，它的冰淇淋这个地方全部都关起来，全部都关起来，然后饮料冷饮不能卖，所以以前这里是一个大家排队吃冰淇淋跟喝饮料的地方，可是现在就不能买，所以现在还是可以买热狗一些热食在这里。对，就这样给大家参考。所以因为病毒期间没有冰淇淋吃，而且新加坡的冰淇淋是豆浆冰淇淋 soy ice cream。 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按订阅、按分享哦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我有影片上传的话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哦。